Hello， 大家好，这里是中国制造肌肉哥。今天肌肉哥要在视频前祝广大的妇女同胞们节日快乐。那这两天肌肉哥也在积极的这个减脂当中，因为夏天就要到了，所以说最近也在积极的跑步。大家可以看，线条分离度会开始更明显一些，然后感觉顿时身上就是开始缩了一圈，所以说减脂期间掉肌肉是每一个健身人最痛苦的一个阶段。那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什么呢？就是关于东海航空机长和乘务长互殴的事件。那不知道在网上有多少人已经看过这个事件啊？事情的起因就是那个机长在厕所用洗手间，然后有一个头等舱的乘客，哎，其实跟头等舱不头等舱没关系，就是有一个乘客要用，然后机长呢就让乘客回座位，然后结果机长出来的时候发现乘客还在这个厕所前面，然后机长就直接去这个找到这个乘务长，然后反正就是讲乘务长工作没有尽责吧，然后开始对乘务长进行殴打，然后把乘务长的这个手部打骨折了。我靠，这个下手也是够重的。那作为肌肉哥来讲的话呢，啊，据说这个飞机就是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是在飞机降落前50分钟。那以我坐飞机的这个经验来看，降落前五十分钟，所以所有乘客呢都是应该这个坐在座位上，好像要系好安全带。那具体提前多久我是记不清了。那这里面肌肉哥想聊一聊，就是这个事情，就是从这个澳洲这个奶茶店老板打员工，对吧，打女员工，就是发生在澳大利亚。那结果这个澳洲的这个老板肯定要面临着严重的这个惩罚。第二个就是这个最近发生的事，我们连起来看啊，就是包括这个怎么说，就是老师，对吧，天津老师辱骂学生，对吧，到这次这个机长直接把乘务长手打骨折了。那最后这个事件就是机长好像和乘务长都因此停工了。那我首先我要说的一个事啊，首先在这个事情上，这个和辱骂学生不一样的，殴打在我们国家是犯罪，对吧。那我觉得这个事情不光是这个要停职的原因了，我觉得这个事情机长应该承担更大的责任。那我不知道为什么，你看像这几个事件都有一个共性，都是就是说高层阶级向低层阶级，对吧，发生的事情。那老板打员工，老板是高层阶级，对吧，老师辱骂学生，辱骂穷学生，对吧，就是他嘴中的穷学生，也是他认为他是高层阶级到低层阶级。那机长和乘务长这个就更明显了，那这个机长属于这个更高的管理层，然后乘务长是属于只是管乘客的，这里面级别孰高孰低很容易。那我就想说一说，就是我在海外会不会有这种高层阶级向低层阶级发生这种不文明行为的。我可以说我在新西兰移民以后，然后在洋人公司上班，基本上没有遇见过这种情况。为什么？因为其实西方有一个非常好的法律，就是它大部分的法律都是保护这个低产阶级的，明白吗？就是因为你会发现这种欺凌现象更容易发生在就是权力更大的人欺负权力更小的人，对吧。就像你看过去老虎去抓羊的，你没看没事哪只羊没事去挑战老虎的，这个其实是从人性的角度法律去对这个低层阶级进行的保护。那这个机长当然了，后来乘务长也是一个男乘务长，也是做出了一定反击，那当然他也承担了相应的法律后果。那在这里肌肉哥是觉得乘务长做的棒棒的，因为当别人把你手打骨折的时候这个不光是面子不面子，这已经涉及到危害你人身安全了，你做出相应的自我保护。这里肌肉哥其实虽说你损失的工作我表示比较的这个惋惜，但是我是支持这种行为的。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你在被欺负，对吧，你在被欺负，你必须要用你的行为告诉对方你不要去这么做，对吧。那
还是那句话，任何人的行为都不能逃脱于法律的框架之下。那你当时做出这么这种样的行为，打掉了机长的半颗门牙，哥敬你是条汉子，对吧？那当然了，这个乘务长肯定也要受到相关的损失。但是肌肉哥想在这里说的一句就是，我觉得机长应该承担更大的责任，因为首先机长是先动手的。那在国外的话，越是高层次的人，为什么感觉表现出来越文明？正是由于这种法律的保护，明白吗？所以说，如果高层阶级的人他在行为处理不当的时候，他的经济阶层很容易从一个高层变到低产阶级，懂吗？那我觉得我们国家应该也要有很好的这种权，就是法律体系去保护低产人民的利益，相对让中高产中低产的人达到一种力量上的相对平衡。为什么要达到这种相对平衡？其实就是解决社会的这种欺凌问题，就是这种霸凌问题。而且我觉得机长动手打人这个事，你不知道国内最近在打黑吗？我觉得为什么一个机长那么关系就是那么有职责的一个职位，关系到那么多人的生命，他会第一直觉就是用打人去想着去跟这个他的这个团队去沟通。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不可理喻，不知道他哪来的这种坏毛病，我不知道这个机长他在做机长之前是做什么的。我觉得感觉更像是个社会人，更像是个社会人。我觉得其实很多社会这种高层阶级，我觉得表现这种无理，我真的想不通。因为钱你们也挣了，社会已经不再欠你们什么的，真的，你们钱挣了，你们拿到你们该有的东西了，然后你们还想在权力上，在个人安全上去再从这个你们的下级上拿，我觉得真的就是有点吃相不够好看，而且有点看不过去，明白吗？所以说我觉得一个人他的权力越高，他越是要约束自己的行为，去保证他的这个个人的这个素质和状态，去满足他的财富带给他的荣耀，好吗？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我们应该要去注意一个地方。因为我觉得每次看见这种样的新闻，肌肉哥都会觉得心里特别的难过。为什么？一直不都说我们中华民族是友谊之邦吗？然后为什么每次友谊之邦的时候，我们都用这种最暴敛的态度去对待我们的团队，去对待我们每天都要去看见的人？真的，其实这个问题值得我们去思考一下。好了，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希望大家度过美好的一天。 Peace。